咱们今天聊一个非常恐怖的江湖秘术——千门108局雕弓天狼局。什么叫雕弓天狼局呢？这是一个杀人诛心的局，社会地位越高，此局的杀伤力越强，人人都深陷其中。入此局的人，即使您今天明白了，也死心塌地的心服口服，甚至自愿被坑。千门八将呢，震、提、反、拖、风、火、除、咬，听着挺吓人的。少5不做局，就是少了5个条件，这局压根没办法玩。故事从哪说起呢？还得从三教九流八大江湖说起。您要问八大江湖是哪8门，这就有门道了啊！这里先分明和暗。咱先说明8门，这江湖上的正经买卖，合法的、光明正大的，金皮、彩挂、评团、钓柳，您听听，这都是一些什么玩意呢？这么听可能不太明白，您别急，我给您捋顺了。先说金，这里就是算命的，摆摊给您算卦的。再说这皮，而不是说您皮啊，指的是那些卖假药的，卖的大力丸，说是吃完能顶天立地的，结果一吃完，老婆气得把门关上了。江湖嘛，套路深，您得小心点。再接着讲彩，是变戏法的。接着这卦，卦门可厉害了，跟武术有关系啊。您看那些走镖的，全归卦门。这行呢还分支点、拉点、戳点、点行。支点呢是保镖，拉点呢是走镖，戳点呢是开武馆的，收徒弟吃孝敬的。那点行呢，就是在大街上看见打把式卖艺的。接下来咱们再说这个评和团。评是啥呢？评书，说评书的。您看这书馆里的天桥上那些老先生都是这个评里面的。团呢，说相声的。过去还不叫相声，叫团春，跟春天没啥关系就是春天一来了，他们就出来走动了调呢就不太好提了。你想听行，看你长得帅。调是啥呢？给人看花柳病的大夫，也就是你懂的。柳呢就是戏曲，曲艺了。您看那京剧、二人转都算柳门。说完明8门，得暗8门上场了。风麻燕雀、花篮葛绒。风麻燕雀您一听这是不是像说虫子呢？对了，就是江湖臭虫。风是干嘛的呢？就是骗子集团蜂拥而上，集体诈骗。古时候他骗的都是光宦人家。马是单打独斗的骗子，穿着和尚道士的衣服，嘴皮子溜得跟滚珠似的。不由您呢把家里全都掏出来。燕呢跟女色有关系，漂亮姑娘行骗，您这还真躲不过。最后雀这最厉害了，谋财害命，缺德到家。接着说咱这花篮葛绒4门，听着好像挺玄乎的，其实都带点黑道的意思。花呢说白了就是赌徒嘛，耍钱呢得有门道嘛，能出千嘛。过去的那些赌徒呢还兼职干点烟土生意，手上常有家伙，武艺不低，您可悠着点。再说这个蓝这就厉害了，响马跟土匪不一样土匪呢是一群穷哥们，据商为王，没啥规矩。可响马那可是有师傅有传承，讲究个江湖道义咱说是职业化的强盗荣呢这就是大偷了。过去的荣家门得是个有本事的，偷的可不是鸡毛蒜皮，而是独来独往的高买，偷大的。最后这葛呢干嘛的？江湖杀手。您看这行当全是黑道里的硬货。江湖嘛，规矩就是规矩，遇到这些个行当，您还得会说句老话西北玄天一枝花，天下绿林是一家。这话一出，能让对方知道咱也是江湖中人，不能过分，谋财可以，害命不行，这就是江湖规矩。听不懂这句的人多半是小毛贼，连江湖入门都算不上。说完了明和暗，接下来得聊一聊内8门和外8门。您别以为这江湖规矩就到此为止了，这内8门可是更有讲究，讲的是修身养性，那叫一个玄乎。咱们从头讲。金、皮、飘、彻、风、火、绝、药，这8门可不是随便起的名字，各有各的讲究。先说这金门金门呢和刚才说的金门一样，讲的是看天象、算命，研究吉凶祸福，给人指点迷津。你要是碰到个算命的，他说我金门传人，那他可不是吓唬你。金门里头拜的是二祖师爷，您知道谁是二祖吗？伏羲和周文王，这2大人物可是能看天数、算未来的主。要说到四师，这可不简单了。
诸葛亮的马前课，袁天罡和李淳风的推背图，还有刘伯温的烧饼歌，全是荆门里的绝学。现在街边摆摊的那些算命先生，敢说自己是荆门传人，但那水平咱也不好说。眼力劲倒是练得可以比方说我们下期要讲的，叫什么呢？叫江相派我们挖个坑回头会细说。再往下说皮门，皮门是啥呢？跟治病有关，这里有内外之分外皮您听着就知道，骗子，专门卖假药治绝症，忽悠的一愣一愣的，人没救了，钱也被骗走了，这就叫皮谁遇到外皮虽脱层皮，但内皮门呢，这可是真本事。咱祖宗留下来的中医智慧，《黄帝内经》神农本草经这可是内皮的看家宝贝。碰上了内皮门的好手，那您可真算是捡着了，治病救人是真有一手。再说飘门，这就更风流了飘门讲究的是云游四方，您看那些卖艺的、杂耍的，甚至烟花女子，都算是飘门里的。这门派讲究四处流浪，带着本事走江湖，听起来挺浪漫吧，对吧？我们听说的秦淮八艳、董小宛、柳如是、陈圆圆都属于飘门。不过飘门里混得好的少之又少，多数都是过苦日子。这门更有意思了，干啥的呢？倒腾古董的、卖字画的、搞古玩的，还包括盗墓的，全归这个撤门。谁能想到这行当的祖师爷居然是司马迁？撤门里的人真假不定，您要买古董得多个心眼接着说风门，风门就是风水先生了，阴阳宅、龙脉、地气，这可是风门中的绝活。郭璞是这行的祖师爷，现在走大街小巷的风水师傅，您别小看，说不定就是风门的传人。过去可是各大豪宅里的坐房兵再有这火门，火门讲的是什么呢？养生之道，房中术，这可是有文火和武火之分。文火呢，就是卖点补药春药、壮阳大力丸；武火呢就厉害了，您听过什么气功大师？那就是武火门的骗子。这房中术古代讲究生儿子嘛，那很多的都是有钱人家掏了钱也愿意信。然后就是绝门了为官之道。绝门的祖师爷是谁呢？鬼谷子。买官卖官走纵横术，这都是绝门的行当。干这行的人呢，得会揣摩上意，官场里混的有本事的多半都学过点绝门的路数。最后就是药门，这药门的学问可大了，要的不是饭，而是要的落魄之道。人活在世上不如意十有八九，时运不济的时候怎么办呢？这门派的学问就是教您如何在低谷里不丢了自己的道。据说祖师爷呢是朱元璋总之这门派要是学好了，混世也就有法子。这就是内八门了个个有学问，听起来跟修仙似的，但里头的门道可真不少。再说这个外八门，您听好了，这可不是光明正大的行当了，什么道、蛊、销、凤、牵、巫、戏、杀，这八门全是偏门。道门就不多说了，偷东西的；蛊门呢，玩巫术；凤门是啥？跟青楼有关。再有杀门，这就更狠了，专门干索命的活，杀手刺客都归这一门。听到这儿，你可能要问了，这江湖规矩这么多，我该怎么活呀？别急，江湖道理都讲究一个道字。走正路的，您一身坦荡；走偏门的，您早晚得吃亏。这话说回来了，江湖虽大，规矩更多，咋做人嘛，还是得学会看透这些门道，不然呢，在这大江湖里走错一步，那可就要吃大亏了。说了这么多，咱们现在呢，就具体的聊一聊这千门外八行里最神秘，也是与我们生活里离得最近的，便是千门。千也可以称之为骗，骗有小骗、大骗、串骗、设骗、诈骗、拐骗、诱骗、装骗、相骗。我们这一生要经历大大小小的坑，您能说没被人骗过吗？话说这千门最厉害的骗，就是你身在局中，还给人数钱呢，这就是千门的厉害之处。话说这千门传说也是伏羲发明的，他一开始叫乾门，虔诚的虔。伏羲您知道的，跟女娲那是老搭档女娲负责造人补天，伏羲这人呢，他走的是朴素的人文路线，看老百姓苦哈哈的过日子就心想我得给他们留点思想和信仰，于是他就弄了这乾门，想靠这个安定天下。可伏羲哪里想得到人嘴上一套，心里一套，您说这人性能按他说得来吗？后来大禹出来了，他可比伏羲会玩把这乾改成了谦，从什么公天下搞成了家天下。您别说改得挺有道理。自打这千门出世什么谋略人才那是层出不穷千门有什么绝活呢？伏羲当年创了3计，
叫打卦问天占卜。按理说这3计呢，本是救苦救难的好东西，可有些人呢，没事总爱瞎琢磨，最后就琢磨成坑人骗钱的手段了。咱们看这3计，打卦问天占卜，打卦是啥呢？简单说，就是拿阴阳两爻玩二进制的数学，推算这万物的变化，听着高深吧。问天是啥？那就厉害了。观察天象啊，研究日历啊，算啥时候种地，啥时候收粮啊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24节气呀，这可厉害了。最后这占卜就是通过观察万物的变化，看看未来会发生啥。古代人呢，很迷信这个了，可今天呢，大伙都叫风水先生了，好吗？本来这些技术是造福大家的，可架不住有人拿它做生意呀，最后就走偏了呀。说完千门3计，咱再说说千门8将。这千门8将呢，震、黑、反、托、风、火、除、爻，听着挺吓人的啊。我告诉您呢，这8将啊，在我们的生活里啊，那是处处可见的。我给你打个比方啊，其实往项目管理上一看呢，立马就明白，这正将呢，那就是项目经理，指挥全局的；提将呢，后勤，负责手续啊，准备工作；反将呢，专门搞激将法的，卧底让目标乖乖的入局；托将呢，万一出事啊，得赶紧撤啊，不惹麻烦；风将呢，负责打听消息；火将呢，打手干力气活的；厨将呢，法律顾问，谈判搞关系；爻将就甭说了，散谣言的，引人入坑的。比方说现在这个网络上的水军呢，都属于爻将。这里面还有个规矩啊，什么呢？这千门8将啊，听着像8个人，其实是8种条件，讲究少5不做局，就是少了5个条件，这局压根没办法玩。要成局，最少得齐这5样。甭管什么局，没有5个基本要素，那就光说不练。反过来，如果您的生活中突然聚齐了5个人，或者某件事情，他们具备了展露了以上5个特征，您就要注意了，这可能就是一个大坑，需要您来填了。说到局，那就有意思了啊！还有36天局、72地局的说法，36加72，嘿，活来了，合成了108局，改天换地的天局，发家致富的地局，就这么传出来了。这玩意呀，您甭指望在书上找，这些都是口口相传的秘术啊！这就是千门108局的门道。您听听这局的花名册啊，什么暗线穿珠、所受困天、滴水滚珠、雕弓天狼、九猫追月、数步星官，等等等等。咱这一期呢，就先讲一个雕弓天狼局。什么叫雕弓天狼局呢？这是一个杀人诛心的局，社会地位越高，此局的杀伤力越强。这局您就是识破了，也很难走出来。毫不客气地说，您和我小姨子和胖大叔，人人都深陷其中。入此局的人，即使您今天明白了，也死心塌地的心服口服，甚至自愿被坑。当然了，咱今天不是教您怎么坑人，毕竟坑人可不是咱的风格。咱今天就来跟你讲一讲这个局的逻辑，教你识局破局。好了，咱们来讲一讲这个典型的故事。说古时候有个神射手，那真是百步穿杨，天生神力，射术高超啊。他一路漂泊走南闯北，挑战了无数的高手，简直是过五关斩六将，打遍天下无敌手。直到最后他就琢磨，活人不行了，那我试试死人呗。于是破了吕布辕门射戟的记录，心里那个美呀，觉得自己这回可真是天下第一。然而呢，就在他沾沾自喜，打算名垂千古的时候有一天他路过一个茶馆，有这么一位卖茶的老头给他来了一个致命一击。老头跟他讲小伙子，您这射的是真不错，您这颇有当年后羿射日的风范我看您能超过他，可惜缺个机会。神射手被他这样一捧，得意洋洋地说道，什么后羿射了9个太阳，那我再把剩下的1个也射下来。结果老头一摆手，您别着急呀，太阳就1个了，您要真射下来，那世界就黑了呀，那都得跟您拼命。你不如射天狼星吧，那颗星可是灾星射下来您就是这个救世主了。这话说得漂亮，咱这位神射手果然心动了，于是每天夜里他就拉弓这样拉弓，拼了命的射向天狼星，再这样继续射。结果呢，天狼星依旧在天上，偶尔还闪一下，好像是在嘲讽他，小样你还真当自己是后羿呀。日复一日，这位神射手天天晚上拉弓弓弦都快冒烟了，手都拉抖了，天狼星依旧纹丝不动。最后有一天别人发现他死在半山腰上。怎么死的？有人说是被箭反弹
把自己给射死。有人说是他承受不了失败，自己了断了。您看一看，雕弓天狼局就是这样一个狠局啊！通过虚构的目标，把人累死在追逐中，最后自我崩溃。再来说说另一位壮士的悲剧。话说啊，后来有一位武状元也路过这个茶馆，卖茶的老头可没闲着，又给这位状元讲了武松打虎的故事。结果您猜怎么着？当晚武状元被虎口夺命了，一局接着一局啊！这位老头可真是生意兴隆啊！听懂大声掌声啊！讲到这，还讲一个故事。我们的美猴王孙悟空曾经也陷进了这雕弓天狼局里。当年天庭给了他个弼马温，他嫌官小，满脸不爽，就反下了界，当了齐天大圣。你知道这齐天大圣是怎么来的吗？原著里写的是一个鬼王为了巴结孙悟空给他出的主意。这货啊特别会来事儿啊！见孙悟空一脸不爽，赶紧送礼下跪拍马屁啊，非常丝滑的操作。他就说啊，大王，您这么厉害，我这小鬼愿意为您效犬马之劳啊！这个鬼王知道孙悟空正憋着一肚子的火，觉得自己当了弼马温是莫大的屈辱，所以鬼王聪明的抬高孙悟空说：“大王有此神通，如何与他养马？就做个齐天大圣，有何不可啊？”这招实在高明。鬼王不仅给孙悟空提供了一个崭新的头衔，还把他从马夫的阴影里拯救了出来。孙悟空一听这话，简直是拔云见日，这可是他梦寐以求的梦想啊！那叫一个爽啊！连说了好几声好好好，仿佛觉得自己瞬间到达了人生的巅峰。而鬼王呢，也被悟空重用。然而齐天大圣这大旗一拉，天庭可就不干了呀！大家也知道，孙悟空被这虚幻的头衔坑惨了，五指山一压就是500年呢。讲到这，咱们再讲一个真实的历史故事。这个事儿啊，被司马光写在了《资治通鉴》上。苏秦大家都知道，可我要说他的弟弟苏代比苏秦更神啊！也许您会反驳我，会吃惊我。他当年就是凭着雕弓天狼局彻底改变了战国的格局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先说背景。战国末年，齐国强的不行，基本上可以算是半壁江山的霸主。秦昭王这个时候来了个骚操作，拉着齐闵王一起称帝。秦王说：“你当东帝，我当西帝，周天子滚一边去。”那么秦昭王为啥要拉齐闵王一起称帝呢？说白了，投其所好，给齐王挖坑，瓦解他的势力。秦国此时最大的对手就是齐国。秦国表面上是要抬齐国，拉拢结盟，收拾赵国，实际上秦王是在给自己找个安全垫。齐闵王这个人呢，当时就已经飘了，他没看清楚局势。正当齐闵王得意洋洋的时候，苏代就找上门来了。苏代他怎么就来了呢？他是为燕国而来。苏秦死后，他就接力哥哥为燕国效力。但关键问题来了，燕国和齐国那可是有世仇啊。燕国当年被齐国打得一蹶不振，燕昭王决心复国，将燕国慢慢的回血。所以苏代这一来，带着的是燕国的心事和算计，不是简单来聊天的。苏代一出门，满脸笑意，对齐闵王说：“大王，您真要称帝呀？这可是个大事。称了之后呢，天下人怎么看您呢？”齐闵王有些不爽，怎么了？这不是好事吗？你说说你的高见。苏代毕恭毕敬，一脸严肃地说：“若大王免我此罪，我便直言不讳。”齐王说：“行，那你讲。”苏代说：“秦王称帝，大家都能认，毕竟人家的实力摆在那。可您要是也称帝，其他国家会怎么想？齐国这是要膨胀了呀！大王实力不够就称帝，那可容易被人当成是野心家呀。您就是称帝，各国只会敬畏更强大的秦国，而您只不过是徒有虚名，被人利用。”这话可伤到齐闵王的心坎了。他也知道秦王没那么好心呢，可苏代这可真是地道着了。苏代知道像齐闵王这样傲慢的人，用捧杀计即可拿下。表面上是给齐闵王出主意，实际上是让齐闵王自己跳进火坑。这话很明显的挑起了齐王的征服欲。为啥呢？因为宋国的地理位置太关键了，正好处在齐楚韩魏赵等几个诸侯国的交界处。而且宋国的城市像定陶这种地方，那可是战国时期的繁华之地啊。宋国是块肥肉，更是个烫手的山芋，谁碰谁就会被其他诸侯围攻。因为这里涉及到太多的国家利益，这局布得精妙啊。苏代知道齐闵王急于称霸，想走得更高，却没有实际的实力支撑。齐闵王这个时候把所有的注意力放在了灭宋上，以为这是展示实力的捷径，但实际上
他是在一步步走向自我崩溃的深渊。可惜呀，齐闵王就是信了书呆的鬼话，他觉得燕国曾经是自己的手下败将，而燕国的谋略就是稳住别拉，猥琐发育，对齐国是一副低姿态呀。书呆又表现得那么卑微，那么好心，乖乖，你看天狗一样的。所以啊，这个齐闵王他没看出这其实是书呆精心设计的局。没想到齐国真把宋国给灭了。那具体怎么灭的呢？对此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看一看我讲的《资治通鉴》的第4卷。我们再讲啊，灭了宋国之后，齐王呢顺势南侵楚国啊，你看又计划呢崩掉周王，自封天子。然而呢，人性的铁律是什么？膨胀过度必遭反噬。齐闵王自以为我命由我不由天，结果是所有马屁精都捧着他上了天。他的身边敢说真话的已经全被清理得干干净净了。当所有人都在捧着你的时候，往往也是悬崖最接近你的时候。于是齐闵王的梦想帝国在献媚和膨胀的双重推动下，朝着崩溃的边缘快速的滑行。结果呢，秦国第一个带头偷袭齐国，接下来就是5国发起。齐闵王他真就栽在了这雕弓天狼局里，后来死了惨呢，自己挖坑自己跳，摔的那个惨呢，跟孙悟空一样，一梦500年，啥也没捞着。所以啊，人一旦看不清自己，特别容易被别人牵着鼻子走。齐闵王就是这么一步步从巅峰跌入了深渊。当你相信自己站在巅峰的时候，往往已经开始滑向深渊。好了，说完故事，咱们来说一说怎么破这个局。要破局就得识局。卖茶的鬼王、书呆，他们贩卖的是成功学，玩的是捧杀。我们得熟知自己几斤几两。他们的目的就是让你追求那些虚幻的目标，让你慢慢的耗尽心力，最后只能落个自我的崩溃。要不说现实生活中那些摔得灰头土脸、理想破碎的人，10有8九就是栽在这雕弓天狼局里，自己还一脸懵呢。我只能说到这，剩下的您就慢慢的悟吧。咱们怎么破这个局呢？很简单，认清自己，别追那颗永远射不下来的天狼星，咱没必要跟自己过不去。射不下来的星星就让它留在那里。一位哲人曾说，人在逆境要学会务实，一步登天是妄想，脚踏实地才可行。不一样的故事就在李奇葩说。如果您非常喜欢听李奇葩和王大爷讲故事，我们下一期不见不散。